二殿下名曰兰溪，兰溪像个兰花一样。青州西域，霸心之乡，做对自己最有利的选择才是上策。莫非他又不见了？回去再给你找下吃的。你刚才吃饱了吗？殿下，只有碰到王妃，才会多三分人气。我就在这看着你，保护你。殿下，既已舍弃所有，踏上这阴鬼之路，就要破釜沉舟。殿下不仅要当东周的王，做西域王。如果我不是什么新圣旨，你还会护着我？霸心，战将，风云圣殿。王妃守了你三天。等你退了烧，方才回去休息。我走的这条路，哪里有什么心？只有利用二字。若云与我遇的是另外一个人，你是不是也这样？六州之中唯一的女将，乃是青州的开国封王。若这天下分崩，我便以一己之力重修还原。我叫风夕。风夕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不愿与你共度此生。